锵锵三人行，这个本来啊，今天的这个话题啊，我是真的一点也不想说，而且呢，就是在录之前呢，我还跟他们说，我说要不然咱们就换个话题吧，对吧？因为这关系到张艺谋导演人家的这个私生活，但是呢，这个傅小甜一定要说。我说我一定要听啊！我真的我是强调的，我很想听。不是对这个，我想听窦老师来说。他非想听我说。对，因为我觉得我一定能学到很多。怎么说？我非常惊讶听的那个新闻。嗯，我的惊讶是，怎么这么久才知道呢？这好多年前的事情啊，对不对啊？这个中国的传媒真是太落后了，就是说这事情已经十几年了，是不是啊？嗯，哎，怎么没人知道这个？你们没这个感受吗？我觉得非常的惊讶，就是说哦，听起来好像你背后有些什么意思？没什么意思，我的意思就是说，怎么这么多年都没人知道？就是说中国的传媒在这方面是大家不关心呢，还是说传媒在这方面不发达呢？还是说，就是为什么现在来谈论这个事情？好，好，愿意听窦老师聊聊是吗？是，窦老师就跟你们聊聊。本来我说不说这个事儿，我要说呀，就是说，因为我们不是狗仔队，对吗？而且呢，这个狗仔队呢，其实也不值一提，不用说狗仔队，我要说的是啊，这个我看像我们这种啊，这么就是情操这么高尚的这个新闻工作者是吧？我们看任何新闻呢，看到的不是狗仔队那一面，但是我会看到啊，事关公共安全的那一面，事关公共利益的那一面。对，就是说你注意到没有啊？我认真研读了这个报道啊，既然小田这么爱听啊，但是呢，我说的你可能并没觉得没有什么意思，我发现。你知道这个狗仔队他拍了照片，然后他原原本本的，这狗仔队很猖獗的，我认为他原原本本的把他的这个采访的实录怎么拍到的，怎么跟踪的，怎么等人的，他都会写出来的。所以这么写出来给我一看呢、啊、我想啊，为什么中国人呢、啊、在中国会觉得没有安全感？有原因有很多，但至少啊有一个原因你可以从这个里边找。你知道比如说他拍到疑似张艺谋的太太和孩子在机场，你注意他后面，然后机场的工作人员告诉他，哎，这个是什么谁谁谁谁谁，哎，坐这个飞机，然后他们的航班呢是去伦敦，对吗？然后呢他找到了疑似张艺谋的那个所谓公寓啊，好，多少钱都能打听出来的那个别墅或住宅的时候，你注意到没有？他大堂堂正正的写啊，就是我问了这个公寓的工作人员，这个公寓的工作人员告诉我，哎，他们就知道啊，经常是这个女的和这个小孩在这儿住，这个张艺谋呢不常来，或者是什么什么，哎，我觉得要这样照我对西方的法律的这个常识啊，就这个这算证据了啊，那业主已经可以给这个物业公司或者保安公司发律师信了，对吗？那物业公司保安公司你不承认，他又可以跟这个娱乐媒体发律师信了，就你跟谁打听的？因为我还听过，当然还有的娱乐记者是给钱保安，那么你这个就这，哎，我看到的倒是你知道吗，我注意到这个问题，就是说我没注意那个人的身份，就是那个追这个凯燕的这个拍照，这个人的身份是狗仔队，什么地方，什么报纸的？北京这不就是有这么一帮狗仔队吗？不，这个他是属于什么报纸的？他拍了之后，他卖给网站、媒体、杂志。哦，嗯，他还不属于某家，比方他不是人民日报的。哎，对，他不是某一家报纸的，嗯、是这样。嗯嗯嗯。嗯哎，窦老师这个聊得有意思，我觉得我的心态啊、嗯、我的角度可能更多的还是那种怎么样讲，市民心态吧，读者心态啊，或者是这种观众心态。嗯，那么看了这个之后，像徐老师想的就是哎，怎么现在才知道啊，然后窦老师想的就是这个什么名人的安全啊，这个隐私的保护，不光是名人的安全。嗯，我觉得啊，你就我误解了我的意思，为什么我说这个公共安全？嗯，你知道伦敦那个梅铎的那个报纸叫是梅铎吧，就是世界新闻报，嗯，100多年历史的，那是什么报来着？就是那个世界新闻报，倒闭了吗？
为什么倒闭？因为记者的这个采访手段窃听嘛，你知道。但是那个是真正的违法的，那个太猖獗。你那个我跟了两个月他的亲人。你只知其一不知其二、嗯、这个世界新闻报的这种手段在早期只是用在明星和名人身上、嗯、但是那个时候英国公众啊无所谓，就跟我们一样、嗯、拍你明星你还活该对吧，那有什么所谓、嗯、但是你知道吗，当他出了事儿，你没有替他说话的时候啊，有一天他这个手段会发展，因为你比如说就会有跟名人明星有关的普通人没名的人，他最后窃听的那个女孩的电话甚至是一个什么事件的受害者了，就是十岁的，他这个手段会发展的呀。你要知道你认识这个名人，你或者你认识这个核心人物，等于说你的电话你的这个邮政就在被他偷听，就在被他监控啊，到最后他彻底翻盘是因为这种手段会蔓延会发展，最终会妨碍公众的这种隐私安全。你讲的这个又到了那个什么科技的道德问题了，现在科技在发展，嗯，那么这个媒体它当然是有这样的力量的。那上次你讲的那个什么世界新闻报它那个事情，实际上公众更多关心的是媒体和警察的这种权力的勾结，从而是影响了公众的安全。实际上和这一次你说张艺谋什么的事情我觉得不太一样。嗯，徐老师怎么讲张艺谋这个事情呢？要说我个人观点来说哈、嗯，我说我们根本没有权利去关心，就是说他跟谁结婚，他有什么小孩，他的私生活，张艺谋只是拍电影的人，他拍的电影我们可以批评，我们曾经批评过也赞扬过，张艺谋是作为一个电影导演存在在我的心目当中，所以他其他的，但是像我这样的人可能不多了，因为我什么八卦新闻都不看，这样的人比较多，对不对？我绝对不看，那更谈不上道德的批评。那卓别林以前拍戏每一部戏女主角都结一次婚，照样不妨碍她是世界伟大的艺术家，但是我这个是讲的我个人的看法、嗯、但是我刚才的问题说，我同时我又觉得像张艺谋这样的人，他的私生活一般的人会感兴趣又是人之常情。我曾经有过闪过一个念头，以前这个不知道看什么新闻的时候，我这因为人家有报道张艺谋跟巩俐以前怎么，我后来就想到，哎，倒没听说张艺谋后来有什么，因为我们都是陈凯歌太太有名，谁谁谁什么都没，倒没听说哈。但是我想肯定会有的吧，我当时脑子里想了一想，而且正好也看到刘德华的新闻。我相信一个人那时候刘德华不是说他有小孩，有个女的在他背后支持，那当然一个成功的男人后面有个女人默默地为他支持，这是很正常的。嗯，我就站在公众的这个兴趣的角度讲，我想哎，这个倒是一点都没，比如所以我这次出来，我刚才开玩笑，我也有点开玩笑，我的意思说怎么到现在才被人知道，说明他一直很小心，相见恨晚了，是吧？但是你刚才讲的这个问题的冲突呢，却是一个讨论已久的问题，说到底就是私隐跟公众知情权的矛盾。我专门写过篇文章，我写篇文章的时候举的例子是戴文采，台湾中时晚报的记者去采访张爱玲，你知道那个事情没有？是的、啊、当初张爱玲在洛杉矶隐居，被人打听到地址，中时晚报就派了个记者到洛杉矶务必要采访到她，但是张爱玲是不见人的，很怪的脾气，嗯，所以他不敢去直接找他，在他住的公寓旁边租一个房间，然后天天等在那里，希望他出去在走廊上撞到他，然后几天等下来，张爱玲进出溜门一下又找不到，这一下找不到，没办法，等的时间太久了，戴文才写了封信，这记者很有名的这件事情、嗯、塞在张爱玲那个房间的门，就是说我们是中时晚报，我们崇拜你的作品，我们想约明天中午什么时间我来见你一次，如果你不方便你也通知我们怎么怎么见。第二天中午按这个时间记者去叩门了，叽嘎一开门里空了，哼，一问保安，第二天早上搬走了。最后他依据这几天张爱玲的垃圾箱写了两版的报道，这都很出名的事情，用什么牙膏，用什么牙线，吃什么冰冻食品啊，吃什么药，有什么流血。我专门以这个事情讨论过公众知情权跟私隐权的
dilemma， 就是两难处境。哎，但是我从中也看出啊，这个任何事情啊都有品位的区分，同样都是狗仔队啊，也有这个品级的高低。我窦老师这个话呀，刚才只是说了第一步，还有第二步，广告之后我再跟你说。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对买家居的前前后后我都有要求，你懂吗？他们懂。133位红星美凯龙家居服务专家，让您全程舒心无忧。懂家居更懂我。红星美凯龙引领家居27年。我家自从换了格力空气能热水器，省电、安全、舒适，同时洗澡、洗碗、洗菜，热水都不断。格力空气能热水器，你用了也会说好。窖藏陈酿，经典酱香，喜酒窖藏1988。现在刷明星信用卡，超值有宝岛，高额团费直降，10万持卡人尊享，礼多优惠多，美好人生畅游宝岛。持卡来报名哦，明星信用卡。你知道我刚才说的是算第一步啊，就是说机场的工作人员可以向这个人透露这个人的航班信息，其实不可以，不可以。公寓、别墅、屋村的保安、物业管理的人员收的那个物业管理费是国际标准的物业管理费，干的这个事情就是这种下三滥的事情。但除非是人民日报记者、中央电视台记者，他只能说。但是呢，哎，你想说什么？快，我说你先说吧。我们向新天副主任的副主任给我们定一下调。我有点那个什么，如果说我想说啊，我代表这个广大的网民啊，我要说，其实啊，张大导演他这个事情爆出来，我相信更多的人啊，可能关心的还不是这个问题，可能关心的呀 是这个故事的内容，这个实质。实质是什么？实质呢，就是说，好像你给人的感觉啊，首先是有冲击的。啊，这个冲击，而不是说这个故事它曝光的太迟，而是首先这种搭哈，好像是在这个意料之外，你有这种感觉吗？哦，你就是说，哎，他找的是这个人，哎，是吗？是吧？哦，有什么好说的吗？找你啊，是吗？这个倒没有这样想。你觉得为他为什么不能找这个人呢？年龄相差很大呀，然后从事的工作。或者是平时自己的这个生活方式还是什么的，就感觉，哎，不是在我们的世俗这种思想领域里面能够想象出来的。大不大？所以说我称你窦老师，真的，我听您说，您说。窦老师也不小了。窦老师说。但是我们前头有个杨振宁呢，在杨振宁的老先生面前，谁敢说大？哎，所以啊，这算什么呢？所以有一个话说哈，而且这一帮土鳖，这算什么呢？这不大不大，大没关系，大一百岁，大不大？看看杨振宁多不多，想想卓别林是吧？对。对啊，就是不是这事儿？我觉得，嗨，这真是小市民了。那这个不是，窦老师别着急。不是，他要是强奸，我也会义愤。窦老师，不是强奸。第二个啊，就是这个年龄是一个问题，对吧？对。但你觉得他为什么男的真的他很专一的啊，永远喜欢那个年龄段的？从杨教授开始，然后王总啊，前段时间说的这个，对对对，张导又出来了，对对对，真的都是。我想起那个谁王总？谁哪个王总、啊？我不知道。哎，你说起这个，说起王啊，这个我想起那个苏轼。哦，苏轼。苏轼一代文豪，对吧？还是说王总哪个王总？他呀、娶了三个姓王的，他这一辈子啊。哦。他的两个妻子和最后的一个侍妾都姓王，而且呢都是先他而去，而且在跟他结婚的时候。年龄段也都差不多，10几20，真的就男人一辈子不会变的。是啊，你说这是一种美妙还是一种悲哀啊？他们在微信上就都是讲嘛，说谁说这个男人这个朝三暮四，谁说男人爱变呢？那这个男人20岁的时候喜欢18的，30岁喜欢18的，40岁喜欢18的，70岁还是喜欢18的。男人从一而终。这问题我有一次节目解释过了嘛？你那时候不在，因为他们有一个调查统计，说女性择偶的标准呢、
结果他们把20、30、40、50这样标准列出来，其实女性的择偶的标准啊，是随着年龄增长越来越提高。就对男的标准，比方说20岁，他只希望男的比较帅，嗯，然后有钱就行。30岁呢，他还希望怎么有魅力什么？40岁呢，他还希望有涵养，什么什么幽默，什么什么性和谐等等。但男人呢，没法进步，跟不上这么一个要求。我觉得，对吧？他老停留在那个阶段。所以我觉得你们关心的这个，这还都是一层楼的事儿。我跟你说，这二层楼的事儿，你听着就有点阴了。嗯，我说的是从这个机场的这个保安开始啊，连在想不是不是，接着往下说，你也知道，接下来就会说，哎，曾经跟他一起工作过的人说，你知道我留意的，经常我留意一些明星的这种狗仔队，因为狗仔队介绍他这个采访的这个实录啊，你知道，说心里话啊，我在中国这个社会，我经常看到这样一些之后啊，我心里非常难过。我不是跟你开搞笑，我心里真的非常难过。嗯，为什么你知道吗？就是经常说，哎，这个明星的这个朋友，或者说这个跟认识这个明星家里人的那个人说，或者说这个明星他工作室里的人说，他公司里的人说，哎，我每次看到这个，我觉得很难过。你知道那意味着什么？就意味着比方说，如果说是凤凰卫视。有一个人什么事儿被人挑出去了，那么就是跟我们朝夕相处的这个录影棚里的一个人，我们认识啊，我们就算甚至有的就是朋友，你知道吗？我知道这个事儿太多了，就是有的就是朋友，你很难理解北京人，当然这不仅北京人，全国都有啊，你很难理解咱们是朋友啊，或者说咱们有些什么 你以为是朋友啊，或对，即便不是朋友，我们是同事好吗？我们是同事，或者即便同事是敌人嘛，你早就应该知道。即便我们有些什么矛盾，对吧？我可能也会诋毁你，但是我可能是但不应该攻城私话。对，是我觉得呀，跑去跟报纸挑人家这个隐私，你知道都是身边的人，狗仔队哪知道啊？嗯，他是问到了你认识那个人认识你的人呐、啊。嗯，你知道，甚至要不说在中国，我为什么觉得很多人想离开这个社会啊？这个很险恶，因为我这个职业啊，我了解很多事情的内幕，不能说的。嗯，你知道吗？很多你在报纸上看见的这种，好像慷慨激昂，多么正义的惩办他，他出事了，他怎么这种事儿？我告诉你，背后就是他得罪人了，得罪人了，然后呢，用的这个手段呢，当然也许他也特别坏，要不怎么会把人得罪成这样？但是这个手段就这种男女关系。哈，爆个料给你下套，甚至有的像那个就是仙人跳啊，不给你设局捉奸在床。等等，你讲的我理解，你讲的是这个有时候自己的同行朋友圈子里会讲的严重一点就出卖吧，就是背叛吧。对，但是这里边好像有个前提，就是张艺谋这个家庭的事情好像是真的是一个秘密，就是不能见人。我不觉得这事情有什么不能见人，为什么？这跟比方说有的高官他有贪腐养什么人，这个完全不是那么回事。你这个问题提的，他这个是说到底，对，大家知道了 ，so what， 对不对？对，你这个问题很好，小田比较知道。说什么？说说。我觉得那就是压力嘛，就跟当初刘德华一样的嘛，他就不愿意说。但那实际上关于张导的很多故事，以前在北京也都听到很多的，对吧？是吗？但是实际上圈内人还是都比较保护的。像我觉得刚才窦老师讲这些啊，他这个太焦虑，我觉得是太焦虑。首先一个，这个你要是只是给他那个，就现在中国呀，我觉得不是这样子的。其实普世界啊，普天都是这个样子。那这个只是他的说法不一样。那他们那个就是说什么有 resources， 就直接讲有来源，有消息来源就完了。他不会给你指明啊，比如说是这个守门的说的，还是你的同事说的，还是你的朋友说的。对，这是一个。还有一个就是他问很多身边的人，很多时候啊，你知道他这些去说的人，人家是好心要帮忙，有的时候还帮着那个撒点谎啊什么的。但是呢，就看那个狗仔队啊或者什么样子，他们怎么写了。嗯，所以啊，你年轻啊，你知道的太少啊，你知道的太少了。我现在觉得啊，人心呐、啊，真是好险恶，你知道吗？我不是说张艺谋啊，张艺谋这件事情我不知道，咱这是谈跑题了啊。嗯、张艺谋这件事情也不知道，我是说现在就是，哎呀，他往往。
一个人你只要犯了事儿给人逮着了没什么可说的，你就是不对啊，你就是不对。可是你知道中国人还有一个江湖的这个道义问题，还有个桌面底下的东西，你知道吗？就是说有的人呢、啊、那就是前头把你弄到哪儿，后头他就给公安局打电话呀。但是你说这算好公民吗？这算好公民？我认为这算，哎，咱不说了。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你太阴了。品九韵古法，配桃花春曲，采无极之水，汇原酒精华，年份原浆，古井贡酒。当然，有没有真正跟所谓公众利益有关的了？至少现在大家觉得这个正义感有个来由，很多人我觉得现在人民群众在进步啊，别不得老说小市民，小市民在减少，很多人民群众就说了，说我不是关心张导演的这个私生活，他有几个老婆有什么，这都跟我没关系啊。他说但是有一件事儿，就是说计划生育，说他有三个孩子，是不是涉嫌这个超生？哎，这个问题啊，就真是一个这些年里，首先我要说啊，超生的绝对不光只是名人、富豪和官员，对吗？对，农民大量超生。对，农民大量超生，但很多人超生。超生是现在中国的一个问题。那么第二个问题就来了，就是说，你作为什么名人，作为什么哈，你是不是应该这个做表率？这个话题，徐老师怎么看？我理论上当然了，你也可以这样来讲，但是实际的后果哈，像这种事情大肆渲染以后哈，会逼得很多名人拿香港特区护照。现在已经中国有很多名人，你们知道的，比方据我知道的某某某某某某某，其实拿的都是香港特区护照，因为你一离开这个身份一变以后哈，这个义务就不存在了，它不属于你这个政策管了。对吧？税纳的也不一样，旅行也不一样，这些人都是优秀人才，香港大量欢迎。你去统计一下，现在大陆的优秀的商人、艺术家，包括官员，有很多都是拿香港。因为你知道，所以这就难怪哈。你说这个事情有点难怪吧？照我心里想，我觉得这个事情可以理解。对，小田觉得理解吗？我能理解啊。我觉得中国这没办法，就要经历这一段，那肯定的就是很多人都要为这个啊付出一定的这个牺牲，个人上的牺牲，但是尤其是作为名人呢，肯定是压力更大的，舆论压力。但是呢，不管怎么样讲啊，这个像张导的话，他还是政协委员，你知道，还有政治身份，而且升了线到底多少还不知道。所以我不明白为什么有某些人这么爱当政协委员呢？真是，我就不爱当，他这个干什么？哪天给逮着了还挺不好对付。接着下来为您播出《西安楼冠文明启示录》。